川普关税政策反复无常，搞得金融市场晕头转向，连美国公债都出现殖利率不降反升的奇特现象，甚至传言美债安全牌要失效了吗？其实这波殖利率弹升主要来自于不少避险基金在降低杠杆操作。进一步观察4月中美国发债，10年期美国公债投标倍数 2.67 倍，高于近1年平均水准 2.49 倍，其中间接的日标比重更超过90%，代表国际资金对美债需求依旧强劲，短期内美债避风港的地位不会轻易动摇。等度过这波关税乱流，经济与通膨走向逐渐明朗，联准会渴望在下半年重启降息循环，美债殖利率预期出现明显下行空间，投资机会自然浮现。投资一定有风险，基金投资有赚有赔，申购前应详阅公开说明书。